您知道现在有越来越多的斜杠青年，而什么是斜杠青年呢？简单来说，就是多重兼职的青年。新北市府力挺青年追寻梦想，推出了斜杠青年职能培力计划，将提供青年职业训练与培力津贴，最高23,000元。近年来，越来越多青年开始追求弹性自主的工作模式，斜杠青年的概念也蔚为流行。新北市推出斜杠青年职能培力计划，除了协助青年追梦、培养第二专长，也希望能解决青年高失业率的问题。在整个硕系里面，我们会给这些斜杠青年提供23,000块的津贴，希望能够照顾他们。所以在整个方向里面，我们有这么多项来照顾他们，包括他职能的盘点，以及我们的职涯咨询，针对他心理的策略、他的技能，他未来看我们的方向，给他满满的一个规划。所以我们有一个就业促进的一个联系，也有这些信念，还包括他如果想创业，我们给他创业咨询，就是想创业的那一个，创业咨询。那当然在现阶段，在斜杠青年这一段最重要，他的劳动的情理的课程，如何确保他在这一段里面不要因为没有一个政治，他的劳动权受到伤害。那当然有很多的共享经验，因为走过这段路的人很多，来到未来找到政府，能够面对他另外一个人生。有津贴，还有课程，培力计划不仅能协助青年转正职，还有助于职能提升。为了让他们在兼职工作的期间里面，能够得到更多的保障，我们推动了青年就业第三支箭，让他们在这段时间能够参与职涯的咨询，也能够有职业训练培力计划。那同时我们也提供23,000元来帮助他们在这段时间透过我们的心理测验、技能经验的分享，让他们很清楚未来的方向跟规划。我觉得这种非典型或做的多份工作的那种比较没有被关注到，而且我在看这一次，就是刚刚听市长说，其实关注不是只是让非典型转正职而已，而是去让一些非典型的他工作的，譬如说他的心理状态，譬如说像工作的职能提升，如果新北市有这样的课程或相关的，还有津贴呢，那真的是非常好。新北市的斜杠青年职能培力计划，鼓励青年勇于充实培养第二、第三专长，提升职场上的竞争力。欢迎涉及或实际居住新北市18到29岁的青年踊跃参加。记者沈志勇新北市采访报道。